睡啊，来回房。你在穿什么？没有围了。你等一下，我带他回去就行了。脱掉。喂。放开他！康妮娜，这个贱女人啊！你以为真的有人会爱你吗？啊！你做梦！小思索了一下，说是有一位母亲带着她两岁的女儿出去散步的时候呢，结果一不小心这个小朋友啊掉进了一个这个化粪池里。什么来的？啊，这外国的故事，就是这个东西的外表看起来它就是一个下水井，有这么一个井口。幸运的是呢，附近刚好有几位刚刚参加完这个活动的人，发现了这一幕。就赶紧过去帮忙，并且最终救起了这个小孩。冲在最前面的有这么一位男子叫 Henry， 后来这么一打听呢，这个人是一个毒贩。哦。就以前是啊，因为这个事儿呢，关起来，刚被放出来不久。有前科。对，就是我们印象中他应该是一个毒枭，一坏人。结果呢，发现他救人的时候，他是冲在最前面的这么一个人。所以这个事儿，我觉得让我想到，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在那一瞬间做出的决定，跟我们之前是所谓的好人或者坏人没有什么关系。那以前其实也说过嘛。对，就是那一瞬间的决定。就而且，我觉得好多时候好跟坏也是有了人类社会这样制定一个标准之后，才会有的这样。